哦，那继续我说。这是我朋友家的猫巴基和英俊，我用三个步骤就能让巴基成为世界上最出名的猫。打开盒子，把巴基放进盒子，把盒子盖上，哒哒，相信你已经认出来了，这是薛定谔的猫。而在我们影视区，当你觉得某电影的剧情有硬伤，怎么解释都解释不了的时候，有句经典评论叫遇事不决量子力学，解释不通平行时空。而这一只薛定谔的猫就和这句话有关，它是量子力学发展中一个非常经典的思想实验。哎，这猫到底干了什么呢？大家好，我是青猫刀圣，我们又见面了。这是本系列的最后一集，来到倒数第二节，薛定谔的猫。先回忆上集内容，我们讲了在20世纪初，物理学家们研究的物质变得越来越小，小到了分子原子层面，一个新的物理理论量子力学被建立了起来，它主要用来描述微观物质的运动规律，其特点在于用波来描述所有物质。上期我们举的例子是电子在没有被观测之前，它的行为可以用波来描述，但这种描述方式在数学上却出现了奇怪的推导。当电子穿过双缝时，在同一时刻，电子既出现在了一号缝，它也出现在了二号缝。而根据量子力学的形容，此时此刻电子在一号缝，这是一种客观现实，它在二号缝，这也是一种客观现实，而这两种现实叠加在了一起，即叠加态。那具体是不是这么回事呢？我们其实是不知道的，只是数学是这么告诉我们的。而当对电子位置进行测量的一刻，这种叠加的现实会即刻坍缩成独一的现实，被我们观测到，而这个就是我们可观可感可触的现实。以上是一种非常新奇对客观事物的解释逻辑，它是基于波尔、海森堡等为主研究观点，因为他们的研究地点在丹麦首都哥本哈根，所以这个解释也被称为哥本哈根诠释。在诺兰的电影《奥本海默》中，就波尔、海森堡这两位角色刻画。那么相信看了叠加态观测测量现实的坍缩这些内容，你会觉得很不可思议，觉得有点扯了。而在那个年代，同领域的提出波函数方程薛定谔早就公开表达了他的质疑，他还得到了爱因斯坦的支持。红方的观点认为，绿方做的物理研究你们这套理论有点在搞玄学的味道。而红方代表薛定谔当初就用了一个猫的思想实验，一针见血的点出了绿方的问题。实验的设定是这样的，在一个大盒子里有一个特殊的装置，里面存有一些放射性物质，那么放射性物质会经历衰变，这是一个自然的自发的过程，你大概理解为经过一段时间后，该物质会自发的放射出一个粒子。但什么时候衰变不可预期，薛定就假设在一个小时后，该放射性物质有 50% 的概率会衰变，也有 50% 的概率不会衰变。接着旁边连有一个探测器，当探测器探测到衰变，它就会触发一个锤子，击碎装有有毒液体的瓶子，瓶子破碎，毒液就会挥发。这时盒子里还有一只猫，那么毒液挥发的话，就会随即导致这只猫的死亡。以上就是实验的装置和设定。薛定谔当初是这样子去质疑的。好了，按照绿方观点的定义，盒子是一个独立的系统，经过一小时后，在没有被观测前，衰变没衰变这个现实还没有出现，也就是说两种现实同时存在，叠加在一起了。那么现在设想下，如果物质衰变了，探测器就会启动，触发锤子砸下来，瓶子会碎，毒液会挥发，这最终会导致猫的死亡。如果物质没有衰变，探测器就没有被触发，锤子没动，瓶子没碎，猫就没有死。那么这一连串事件箭头有个专有名词叫纠缠，你简单理解成牵扯到这个事件链中。那么这个实验巧妙的地方在于，薛定谔将微观理论和宏观现象联系在了一起。他表示按照绿方观点，这叫做叠加态，但如果你们这种叠加态描述模型成立的话，通过连锁反应，那么它将会导致盒子里会出现一只既活着也死了的宏观的猫。我还原一下实验的情景，薛定谔把巴基放进了盒子里，然后把盖子盖上，如果微观物质叠加态这样的描述成立的话，一小时后通过系列的连锁反应，在我没有打开盒子之前，盒子里的巴基将会处于死了的也活了的叠加态。薛定谔表示这简直是荒唐啊，显然不符合事实。薛定谔认为盒子里的猫只有两种情况，要么活着要么死了，现实只沿着一个方向发展，叠加态的现实怎么可能存在，现实的走向跟我观察不观察有什么关系。
另外你怎么去定义这个观察，比如说检测电子位置的是复杂的实验仪器，实验仪器是没有意识的，是客观的物质。所以问题来了，是客观的测量还是人主观意识的观察导致了现实的探索呢？也就是说啊，哥本哈根解释需要回答的问题是非常非常多的，而薛定谔的猫是对其质疑的最简洁的表达。但恰因为它的生动简洁，现今它更多的被作为律方的例子来阐述律方的观点。那么一直到今天，猫的问题都没有得到透彻的解释，就说量子力学这些理论是怎么和我们所看到的宏观现象、宏观世界衔接的。而在1957年，美国物理学家休·艾弗雷特就曾尝试另辟蹊径解决猫的问题，那就是多元宇宙解释。让我们来到最后一小节，另一个宇宙的你。休的观点也是基于大量的数学推导，他说在你打开盒子那一刻，星许叠加的现实压根就没有坍缩，而是分裂了。打开的那一刻，有一个你看到了猫活着，这个你和这个现实的猫发生了纠缠，同时还有另一个你看到了猫死了，这个你被纠缠到这个现实里了。就这样叠加的现实往两个方向发展，所以它的逻辑不是你生活在一个单一的现实里，而是你被纠缠进了某一个现实里。那么这个分叉的过程有个术语叫退相干，你粗略的理解为叠加的现实其时空线分叉了。根据休的解释，从退相干的那一刻，两个现实之间就再也无法互相交流任何的信息。也就是说我们是生活在其中一个现实里的存在，但怎么样也无法获得另一个现实的任何信息。每当一个事物它有不同的走向、不同的结果时，最直观的体现就是选择，现实都会发生退相干。按照这个逻辑推下去，你就能得到多元宇宙的观点之一，那就是在这个时空里存在着无数个平行宇宙，在向不同的事态方向发展。有部电影叫《彗星来的那一夜》嘛，背景设定就是基于这个概念的。故事的开篇是这样的，在一个聚会上突然断电了，于是主角们打算出去看看，接着在分别装有红色和蓝色荧光棒的包裹中，大家选择了用蓝色荧光棒来照明。这时候就已经发生了退相干，因为叠加态的另一个现实是主角们选择了用红色荧光棒，但是电影没有告诉我们这些。接着其中四位主角就走到了房子外面去观看夜空中划过的彗星。而电影的设定是这样的，这个彗星事件会让退相干的世界再次相干，使得彼此之间能有交集，而这个相干 coherence 就是这部电影的英文原名，两个世界相交了。于是就出现了这一幕，主角们遇到了四个一模一样的另一个自己，手里拿着的是红色荧光棒。那么在电影中还有海量的细节都展示了不同的平行宇宙互相相干的情景，需要观众自己去分辨，这个世界的人跑到那个世界去了，那个世界的人跑到这个里来了，内容错综复杂。而根据导演的自述，理论上是有无数个世界的，但在电影中它控制比较小，前前后后一共展示了五个世界。这部电影非常的耐人寻味，值得本娃的推荐，也是我做这个量子系列的启发。那么回到主线上，对比两种解释，哥本哈根的叠加态会发生坍缩，所以我们只能看到一个现实，而多元宇宙的叠加态会发生退相干，退相干后世界不能再互通，所以我们只能看到一个现实。两个描述仅从逻辑上都能圆得过去，当然也有很多未能解决的现实问题，我就不深入了。以上是本系列的最后一个小标题。那么视频的最后一段，我们重新回到最一开始的问题，什么是量子力学？就目前看来，我们说微观世界看量子，宏观世界看经典，这是两套不同的描述体系，但一个世界怎么可能基于两套物理规律呢？这就讲到每个物理理论都想达到的最高境界，就是统一物理，将世间一切客观规律都囊括在它的范围内。比如我们上集讲的量子力学中的万物皆有波粒二象性，它表示不仅仅是微粒物质可以用波来表示，所有宏观物质也有波的性质。我列个参考值，无线电波波长是10米，可见光的波长在360到830纳米之间，伽马射线的波长在 0.1 纳米以下，而电子波长也在这个范围内。你大概想象一下，越短的波啊，它就越窄越挤，小到极限它挤到几乎连在了一起。而根据物质波公式计算，一个质量 0.2 千克的棒球，它的波长在10的负25次方纳米级别，就是说物体越大其波长越小，到宏观层面它已经小到可以忽略不计了。
按照这个逻辑推下去，牛顿力学就是量子理论的一个特例了。因为当年牛顿总结的力学规律描述都是小球物体物体之间的碰撞这类宏观物体的运动规律，一来他考虑不了波的性质，二来他不考虑也不影响公式的准确性，毕竟在这个层面波的性质本身就观测不到，所以不考虑也没影响。但是什么时候牛顿公式不准确了呢？就是当物体越来越小的时候，比如电子的波长在 0.1 纳米，这和电子本身的大小已经处于同一水平了，波性质所带来的影响不能被忽略了。我们课本上的原子模型都是经典力学的模拟，而根据量子力学，原子结构长这样，更加复杂且精细且变化多端。但即便量子力学在微观层面提供了更加精细的描述，发现了更多的规律和现象，但直到今天它一直都在努力探寻一个和经典力学衔接的桥梁，这就包括如何在宏观层面证实观测到量子现象。我们再来做个简短的思想上的推理，板块运动学说大家都不陌生，大概的意思是大陆的板块其实是会动的，但每年它只动那么 1.5 厘米，请拿手比划一下，换算下来就是说实际上每一秒大陆都在动，只动10的负10次方米。你想象一下，它每秒只动那么一丁点，对于1米7的人来说，这运动效果太小了，小到我们根本观测不到，其运动效果消失了。但倘若你身材很小，小到原子那个微观层面，这运动效果就非常明显了，大陆是运动的。这就是物体的大小所带来的感知上的差别，在漫威系列的蚁人电影中，这种效果展现得非常生动。所以仅根据理论上的推理，回到上集内容，人倘若想像电子那样在穿过双缝时一分为二，理论上人要穿过的缝的宽度约等于人的波长宽度10的负30次方的几点，那谁能做到呢？还是蚁人呗。所以在电影的设定中，蚁人要无限缩小自己的身体，通过这种方式找到量子隧道，通往过去的世界或者另一个次元。综上所述，只要你足够小，你就能观测到在宏观层面所观察不到的内容。这么一来，人们就要去探究物体从小到大这类微观的量子现象具体在什么时候因为什么而消失，有没有可能没有消失，只是我们还未能观测到而已。以上就是量子力学发展到现今阶段所面临的大问题之一。好了，经过四集的解说共三章的内容，我们非常初级的了解了量子概念，相信以后上网的时候你对这个词汇就不会太陌生了，你也能够理解在物理史上普朗克擦掉了凯尔文的那朵乌云后开启了量子力学的发展。如果你有所收获，请不要忘记给本娃点赞，那么让我们在下一个系列不见不散。